也等了几个小时，你在等爬没有？等爬了，看嘛，那肉都等烂了，那萝卜也都爬，看嘛，青椒也剁就烂了。当当当当，好大一盆儿了。今天就吃个够啊！冲个哈哟，又弄到二庄，他忽悠一下冲来。今天就啃骨头，吃趴了不？来，开始蒸。蒸嘛，今天就吃个够哦，看嘛。棒子骨，好大哟。这棒子骨好大哟，多爽的，嘎嘎多哟。今天买只13块钱就好，买了100块钱的，等你趴了不？全部等起。我一下子等起，要切就切个够哈。那萝卜有多少切的？那冬天吃萝卜好哦，萝卜是土人参。可能很多人呐、啊、吃不来那个萝卜，那个萝卜的味道怪怪的，吃不来的扣个一哈，吃得来的扣个二。我也来啃个骨头。我这也还啃呢。太大了，那骨头。这大菜好啃呐、啊。我矮一点，炖的好烂了。我去尝一下，里面有骨油。窟窿宝刀，窟窿宝刀，窟窿宝刀，给，窟窿宝刀。哇，好多油哦！来，第一句理由。我不吃。骨油啊！你滚去！里头好多的骨油哦，看来。好安逸哟、哦！果然是属狗的，那肯定是香的。你不笑我耶？有没得属狗的哈？我家川哥和大那个都属狗哦，两个狗跑得对。那你还属鸡呢？别个都说你狗咬鸡，过不得。他要是他不干净我的话，我凶了。骨头安逸，再来一头肉，别去吃啊那头。滚钱吧，那么多。啊，太大了，你的骨头。那头肉也安逸哟。挨打的骨头，俺现在去追哟。骨头也怕下不来嘴呀！跟你才有劲呢。嗯，好香哦！最近有很多粉丝朋友都在说自己阳了，不知道大家你们现在情况怎么样啊？我看网上说，长期锻炼的人症状就轻些，像我跟川哥两个哈，50几岁了，在公司干活，比现在啊很多年轻人身体都好哦。是啊，我怀疑你在说我。我是吃萝卜。哎呦，那还个大的，那个切回来。哎呀妈！那个，那是个三只骨。嗯。我来掏点神笔去，过来。哎，我胖，好大块瘦肉哦！好大一块哟！那个我那个啃了干净。今天的骨头啃得爽哦，看看。我们就慢慢啃哈，视频就分享在这里哈，谢谢大家支持哈，大家拜拜。